官二代在驾车时却突发哮喘，从而直接撞死了统治着黑白两道的财阀二代。再见到对方浑身鲜血，面色苍白地躺在地面上，浩英顿时吓得六神无主，双腿发软地跪在原地。就在这时，对方的手机突然响起，浩英查看，上面赫然显示母亲2字，他冷汗直冒。在确认当下无人后，颤抖着手指划过屏幕，挂断电话，萌生了逃逸的想法。可犹豫片刻，他又拨打了救援电话。然而就在电话接通的瞬间，他的哮喘病再次发作，根本说不出任何话来。他努力在地上挣扎，好不容易来到车内，在拿到药物猛吸一口后，浩英再一次犹豫了，转而决定联系父亲寻求帮助。然而父亲此时正在开庭，手机也处于关机状态，恐惧笼罩着浩英，他感到前所未有的孤立无援。最终他选择了肇事逃逸，殊不知此次的决定将给他带来不死不休的人生。2小时过后，刚刚结束庭审的父亲打开了手机，就被铺天盖地的未接来电吓了一跳。他立即察觉到儿子很可能出了事，随后火速赶回家，再见到浩英衣衫凌乱满身血迹，便急忙询问发生了什么。浩英如实地交代了整个过程，并且这已经是2个小时以前的事了。宋法官听完儿子的叙述，匆忙闪进卫生间，陷入了深深的思考。作为一名大法官，他一直秉持着正直和公正的信念。他从小就教育儿子，不管是什么问题都不能逃避，要学会正面迎击，这才是最迅速确实的解决方式，也是他身为大法官的人生准则。最终他决定送儿子去警局自首。很快父子2人来到了警局，宋法官让浩英留在车里，他自己先进去了解情况。然而推开警局大门的那一刻，眼前的景象让他惊呆。整个警局乱作一团，警员们行色匆匆，因为车祸死去的不是别人，正是在社会黑白两道极具影响力的金康县会长的次子。宋法官在电视上得知这个消息后，身体不由自主地向后退。尽管金会长因建设投标过程中教唆暴力和暗箱操作已经入狱，但其庞大的势力依然令人胆寒。以金会长的性格，必定会在儿子被判刑之前要求以命抵命。为了保护儿子，宋法官改变了想法，神情紧张地带着浩英离开了警局。与此同时，在高墙之内的金会长也接到了小儿子死亡的噩耗。典狱长战战兢兢地主动为金会长申请了外出许可，希望他能见到儿子最后一面。然而金康县要的不是保释，而是立刻的无罪释放。本该还有4个月刑期的金会长就这样离开了监狱。他步伐沉重地走向停尸房，目光落在儿子面目全非的遗体上，心中涌起一阵难以言喻的痛楚。然而让他更加痛心疾首的是，据警方了解，小金在早晨7点半左右发生车祸后没有立即死亡，肇事司机不仅逃逸，还将他弃置了大约30分钟，直至8点才被路过的市民发现。送到医院时还有生命迹象，但最终抢救无效，医生宣布了死亡。如果案发后马上送到医院的话，医生说活下来的几率很高。此外，金康县想知道凶手会判几年。依照韩国的律法规定，如果有明确杀人意图的，至少会判10年，但这起为普通的肇事逃逸案，最多量刑5年。警官的话语如同一记重锤，狠狠击中了金会长的心脏。肇事者有那么多时间求救，但却选择丢下儿子等死，他咬牙切齿，一定要让对方付出代价。另一边，宋法官回到家后，立刻开始清理着轮胎上摩托车的碎片，擦拭车上血迹，生怕遗漏任何蛛丝马迹。在处理完浩英沾血的衣服后，宋法官又按照网上视频的指导更换了汽车大灯。同时，大法官宋昌明叫来了联金，开始布局替儿子脱罪。因为他的妻子在2年前去世，所以打起了感情牌，表示儿子无法从丧母之痛中走出来，而他现在开的车又正好是亡妻的，应该装有很多美好的回忆。所以宋昌明拜托联金，在不惊动任何人的前提下，悄无声息地处理掉汽车。毫不知情的联金能够体谅姐夫的不容易，没有任何犹豫地答应了下来。次日一早，宋法官在见到有人撬开了他的车，看着车子被开走，他内心也暗暗松了一口气。随后宋法官带着浩英一起去祭拜亡妻。再回想起事发当天浩英也来此祭拜过，他深知必须消除这个证据。离开时，宋法官正好看到维修工人在修理监控，经过仔细询问，他得知监控早在4天前就已停用，更换后还需连接服务器才能使用。那也就是说，浩英在事发前离开是没有任何记录的。宋法官因此也悄悄松了口气。这边金会长的长子向赫在得知弟弟死讯后，火速从美国赶回，他冷峻的神情和锐利的眼神无不彰显他是比父亲还要狠的角色。母亲怀疑向赫为了继承权害死了弟弟，向赫强忍怒火，看在妹妹的份上选择了沉默。金会长命令长子立即返回美国，但向赫却置若罔闻，他直接来到记者面前，宣称会不惜一切手段找出凶手。次日清晨，阳光还未完全驱散夜的阴霾，向赫就悄然来到了一个与宇源集团敌对的势力据点。他认为如果宇源集团消失了，对方恐怕会是最大的受益者，因此杀死弟弟的就是他们。面对这突如其来的指控，对方的女首领却保持镇定。全世界都知道不能与宇源作对，自己还没有愚蠢到会做出这种自取灭亡的事。
向和命令他找出肇事者，否则就认为是对方干的。与此同时，金会长独自坐在昏暗殡仪馆，反复聆听着浩英与救援人员的通话录音。每一次重放，他都仿佛能感受到儿子生命消逝前的痛苦。随着一遍又一遍的聆听，金会长似乎发现了什么，这声音是哮喘发作时的声音。由于浩英在肇事逃逸后去了一趟加油站，离开时发现受害者的手机还在自己车上，听到手机一直响个不停，他快速开车来到河边，将手机丢进了水里。而为了替儿子掩盖罪行，宋法官只好来到加油站，跟店员演起了苦情戏。他谎称自己的妻子出了轨，为了知道他跟谁跑了，因此想查看下店内的监控，没想到被店员一口回绝。宋法官只好识趣地递上1沓现金，看在钱的份上，店员允许了他的行为。而趁着对方起身倒水的空隙，宋法官快速删除了有关儿子的监控录像。之后，宋法官又来到警局，找到一位关系不错的女警，说自从妻子去世后，儿子便时常躲在他生前开的车里哭，恰好那辆车最近被偷了。为了不让儿子活在痛苦之中，他让女警如果往后找到了那辆车，不要告诉任何人，立刻跟他联系，他会自行处理。出于对宋法官的信任，女警并未有任何怀疑。宋法官本以为已经万无一失，然而接到委托正在处理肇事汽车的卷毛，在半路只是接了母亲的电话，就不小心违反了交通规则。不出所料，他被交警拦截。卷毛出于内心慌张，一下车便掏出1沓钱，开始卖惨，想要息事宁人。然而交警发现了这是一辆被盗汽车，于是快速制服住了卷毛。卷毛害怕到撒腿就跑，还袭击了一位警员。很快正在吃饭的宋法官便接到了女警的登门拜访，看到被送走的汽车再次回来，他顿时心头一颤。等平复心情后，他开始试探性地询问女警是否知道偷车的人是谁。听到卷毛的背景已经被警方调查得一清二楚，他悬着的心彻底死了。不料更倒霉的是，警方在对汽车进行检查时，无意间发现轮胎上插了块带血的碎片。宋法官瞬间呆愣在原地，因为这块碎片正是受害者摩托车上的零件。警方立刻对汽车进行了全面检查，确定了这就是撞死黑老大儿子的那辆车。虽然警方将嫌疑全部指向了卷毛，但不明白他偷车怎么会有车钥匙，因此对浩英进行了询问。好在经过提前排练，浩英回答的滴水不漏。与此同时，金会长在给儿子办完葬礼后，就接到了警局的电话，得知撞死自己儿子的人名叫卷毛，只是个普通的偷车贼。一家人气愤极了，金夫人无法接受自己的宝贝儿子竟然被一个如同蚁般的人杀死，他发誓要让卷毛生不如死。紧接着，金会长便动用黑帮势力对外传下口令，务必在警方找到卷毛之前先一步抓住他。这边宋法官找到议员，因为汽车是交由他处理，如今却出了状况，他知道这件事无法通过法律解决，只能希望议员出手相救。眼下两人属于一条船上的蚂蚱，一番商量后决定让卷毛背锅，但为了不牵扯出他们，因此卷毛不能被抓住，还需要用钱去封住他的嘴。可卷毛上有老下有小，为了阻断他的后顾之忧，宋法官便买了些慰问品来到家里。然而在看到对方的母亲和女儿时，他的良心顿时受到了深深的谴责，这才想起自己之前是一位刚正不阿的法官，当初他接管了小女孩母亲的被害案，事后祖孙俩还当面致谢。宋法官正沉浸在悲痛之中，身后突然传来爆炸的声音，他猛然回头，恰好看到老奶奶全身着了火。宋法官来不及思考，快速跑下车，并尝试用衣服扑灭对方身上的火。可老奶奶顾不上身体的疼痛，用手指向屋内暗示他先去救救自己的孙女。然而还未等宋法官靠近，屋内便发生了2次爆炸，一时间火光四溅。而看到房子被炸成了废墟，宋法官整个人都萎靡了，这显然是黑老大的手笔。然而更令他感到后背发凉的是，猪儿子因为内心不安，偷偷跑去祭奠了受害者，还在离开时遇见了一个女孩在痛哭流涕，他不知道此人正是受害者的姐姐，于是好心递了一张手帕过去。就这样两人一见如故，加上有着相似亲人离世的经历，2颗心便不自觉地靠拢了。然而他愚蠢的行为直接将法官父亲推向了罪恶的深渊。宋法官亲眼目睹了李向泽的母亲和女儿在一次爆炸中丧命，而李向泽的儿子清江因为打工回来晚，侥幸逃过一劫。金康宪思念儿子，来到了事故发生地点。这时手下急匆匆赶来，汇报了李向泽家中发生的惨剧。金康宪听后瞬间猜到了幕后的操纵者，并暗示助手立即前往长子住处。郑议员随后也找到宋法官，指出这一切都是金康宪的手笔。尽管郑议员不说，宋法官也早已察觉，但他更为担心的是李向泽，害怕他得知母亲和女儿的死讯后会情绪失控，并且还被冤枉背了黑锅，成为了肇事逃逸的凶手。关于李向泽家发生的爆炸，实际上是金康宪的妻子所为。长子对父亲的为人了然于心，知道他不会犯这样的愚蠢错误，所以便找到母亲的下属，以此来威胁，让他介绍给自己一名专门处理麻烦事的混混，那样他就会闭紧嘴巴，当做一切都不知道。当长子回到家，看到了早已在此等候的父亲助手，助手直接走上前，以不容拒绝的口吻要他立即去见会长。同一时间，
郑议员正在与富斗帮的帮主曹美妍见面，找李相泽帮忙处理车辆的人是曹美妍的手下，而委托人是郑议员。郑议员上面是宋法官，可以说现在他们属于一条绳上的蚂蚱，谁都不能独善其身。要是被金康县知道他们在这件事上动了手脚，不光他们，就连整个富斗帮都会被连根拔起。郑议员提醒着曹美妍说，宋法官很快就会升职，不是当上大法官就是高等法院长，要是富斗帮掌握了宋法官的弱点，日后能做多少事。郑议员所说的这番话就是让曹美妍知道如何站队。郑议员以为曹美妍傻，但出来混的哪有简单人物，他根本不清楚曹美妍在这间屋子内放了隐藏式摄像头，并把刚才他所说的话记录了下来。另一方面，长子已经来到了父亲面前，金康县什么也没说，毫不留情地对他开始长乖，并警告他不要多管闲事，他会自己找出真凶。长子明知爆炸是母亲所做，但却没有拆穿。金康县要求他立刻回到国外，不要再插手此事，但他非但没听，反而找到了一名富斗帮的混混，以金钱为诱惑，要求他找出李相泽的下落。而此时的李相泽正在外面逃亡，在得知母亲和女儿死后，下定决心要让宋法官付出代价。劳累一天的宋法官刚回到家，就接到了神秘人发来的短信，这上面的内容记录了金康县儿子出车祸死亡的资料，还有关于他自己和赵氏逃逸儿子的资料。也就是说，有人似乎已经知道了真凶就是宋法官的儿子浩英。宋法官尝试给对方拨打电话，但传来的却是空号的提示音。宋法官在外面担惊受怕，可他儿子浩英却在和女孩聊天，并且这个女孩正是金康县死去儿子的妹妹。浩英在他面前不仅隐瞒了真相，还约他出来见面，像是情侣一样，甚至还拍了照片。自从儿子去世后，金康县反复听着案发时的录音，终于察觉到了一些线索。从录音中的呼吸声判断，他断定肇事者患有哮喘，而李相泽并不符合这一特征。助手这时也提到，录音中还隐约听到了因爆胎而导致的故障灯声响，他想去车祸现场附近的修车店看看。没过多久，金康县找到了浩英曾去过的那家汽修店，并得知几天前有人来调查过录像带，之后录像带的一段时间画面就神秘消失了。尽管如此，金康县并没有为难店主，只是要求他描述了宋法官的长相。清江找到了富斗帮，通过他们与父亲李相泽取得了联系。他痛哭着要为妹妹和奶奶报仇，李相泽怒斥他保持冷静，随后与曹美妍进行了对话。李相泽心中充满委屈，他已无所顾忌，愿意与任何人鱼死网破。如果被激怒，他毫不犹豫地会去找金康县，交代所有真相。他叮嘱曹美妍务必照顾好清江，不要轻举妄动。被长子收买的混混就在曹美妍身边，得知此消息的他，第一时间将李相泽明晚可能会与曹美妍见面的消息同步给了长子。长子得知后，只是混混为他准备一把手枪。次日一早，宋法官刚准备享用早餐，却被突然上门的李相泽打断。李相泽直截了当地递给他一张写有银行卡号的纸条，要求他汇钱，并威胁称如果能让他满意，他就带着儿子远走柬埔寨，如果不满意，他就去找金康县。说完，李相泽就要离开，但被宋法官拦住。他拿出昨晚神秘人发来的短信，试图确认是否是李相泽所发。然而李相泽只瞥了一眼，什么也没说就离开了。很显然发短信之人是其他人。另一方面，警方在李相泽母亲的住所进行了调查，发现爆炸是因为有人故意割裂煤气罐，导致煤气泄漏。屋主回家后按下电灯开关，继而引发了瓦斯爆炸。而灯泡之所以会引发爆炸，是因为有人在灯泡内注入了稀释液或汽油。宋法官的行为已引起金康县的注意。经过下属们的调查，他们发现肇事车辆的主人竟是宋法官的丈母娘，而老太太的女儿早已去世。结合汽修店老板的描述，宋法官自然成了删除录像的主要嫌疑人。与此同时，张刑警正在追查清江的下落，他推测爆炸事件可能与宇源集团有关，所以清江会有危险。此时的清江还躲在富斗帮曹美妍的手下，提醒着他，让他准备一下，今晚送他和李相泽离开。同时关于今晚要与李相泽见面一事，也被混混同步给了长子。按照李相泽的要求，宋法官拿出了5亿韩元，请郑议员帮忙汇款。自从为了儿子隐瞒真相，他发现自己陷入了无尽的泥沼，心情沉重。他希望这笔钱能稍微减轻内心的负罪感，但命运似乎不打算放过他。金康县再次来到汽修店，拿着宋法官的照片让老板确认，最终证实删除录像的人正是宋法官。当时在检查肇事车辆时，金康县留意过车头灯有过更换，他猜测配件应该来自于宋法官家附近的废车回收厂。宋法官的所作所为即将暴露，李相泽也收到了钱款，准备带儿子跑路。曹美妍为他安排了轮船偷渡，两人约定今晚在码头见面。夜幕降临，金康县从废车回收厂老板口中得知，宋法官曾以调查为由拿走过一个车灯。同时李相泽与清江也抵达了码头，不过曹美妍并没有打算放李相泽和他儿子离开，毕竟死人的嘴巴才是最严的。李相泽拿出武器，将钱交给儿子，让他赶紧跑，他则是阻拦富斗帮的人，
但双拳难敌四脚，李相则被连捅数刀倒地，眼看就要丧命之时，长子突然出现，展开了无差别攻击，将现场所有人击毙。而这一幕刚好被躲起来的清江所拍摄了下来。与此同时，宋法官又一次收到了神秘人发来的短信，这次短信的内容是：我知道是谁杀了金康县会长的儿子。宋法官瞬间感到一股寒意袭来，只好服下安眠药，试图让自己入睡。然而他刚躺下，电话铃声就响了起来。一名汽修工一路跟踪宋法官的儿子，回到家中，虽然起初只是有所怀疑，但在新闻中看到金康县儿子死亡的消息后，他这才恍然大悟，随即打电话威胁宋法官索要钱财。宋法官的秘密不仅被汽修工发现，金康县也开始对他产生了怀疑。在民众眼中，宋法官是一名正义且值得尊敬的人。金康县最初也不相信这样的人会选择隐瞒真相，但他的助理提醒道，一旦要守护的东西太多，人也会变得胆小。金康县的脑海中浮现出宋法官对他儿子见死不救的场景，但他并不知道真正的凶手其实是宋法官的儿子。次日凌晨，警方在码头发现了李相泽和富斗帮成员的尸体，这一消息迅速登上了新闻。张刑警第一时间将李相泽死亡的消息告知了宋法官。宋法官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如此地步，哭着来到郑议员面前，询问自己要变得多坏才能解决这件事，到底要死多少人才能了结。郑议员则提醒他，如果一开始就选择了作恶，那么就要坏到底，否则一旦心软，所有计划都会功亏一篑。尽管宋法官表面上没有听进去郑议员的话，但这些话却在他心中种下了一粒种子。因为码头死亡的有富斗帮成员，金康县亲自找到曹美妍，要求他交代真相。曹美妍谎称他们的确在计划杀死李相泽，但动机是为了替金康县。然而这种说辞显然无法让金康县信服，他认为既然曹美妍不说实话，那么也别怪他不客气了。就在金康县准备离开时，一个与金相赫有暗中联系的混混被抓了进来。在曹美妍的威逼下，这名混混交代了昨晚在码头杀人的凶手正是金相赫，同时揭露了引爆李相泽家的人是其夫人的秘书。与此同时，李相泽的儿子清江也找到了张刑警，提供了金相赫杀人的证据。张刑警从未怀疑过宋法官，所以他掌握的线索都会第一时间告诉宋法官。几年前，宋法官曾参与过金相赫的案子，但当时在金康县的运作下，金相赫被判无罪并逃往国外。如今再次看到机会，张刑警决心将金相赫绳之以法。就在宋法官与张刑警聊天时，金康县带着一群手下来到了宋法官家。破解掉警报后，金康县就这样肆无忌惮地走了进去。他先是来到了浩英的房间，环顾一周后走向了书架，那张浩英与他女儿小恩的合影就夹在书本中。眼看金康县就要发现，这时闹钟突然响起，致使他并没有发现那张照片。随后金康县坐在客厅沙发上，将一根烟头熄灭在茶几上，意思告诉宋法官，他的秘密已经无法再藏。金康县刚走出房门，助理就告诉他金相赫被通缉的消息。原来金相赫在杀人后计划逃往美国，但因为被通缉的原因，所以成为了限制出境人员。服务人员发现后立刻通知了安保人员，金相赫意识到不好，直接逃跑了。当晚宋法官再次找到汽修店老板，想探听那名汽修工的下落。老板一眼就认出了宋法官，就是金康县所找之人，随即告诉他汽修工已经辞职，但这几天会回来取东西。等到宋法官离开，老板第一时间将刚才所发生的事情转达给了金康县。而宋法官在离开汽修店之后，则是来到一家租车公司，租了一辆从外面看不见里面的汽车。这边金相赫正准备偷渡逃往国外，他打电话给了警察内部的叛徒裴刑警，并以1亿韩元的价格让他找来一艘船只。裴刑警以为自己能赚一票大的，却没想到他的一举一动早已被张刑警掌握。在张刑警的安排下，金相赫上了船，但很快就被海警所擒获。张刑警如往常一样将金相赫被抓的消息告诉了宋法官。此时宋法官正在汽修店门口等待那名汽修工。不久之后，汽修工出现在了宋法官的视线中，他悄悄地跟随其后。殊不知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金康县也在暗中跟踪宋法官。最终汽修工的车子停在了一处偏僻的野外仓库，宋法官下车紧随其后。当他进入仓库时，汽修工警告他不要轻举妄动，否则就将真相告诉给金康县。宋法官试图安抚他，让他冷静，并解释此次前来是为了达成和解。汽修工闻言提出索要10亿韩元，宋法官一时间无法拿出那么多，因此汽修工对他动了手。就在此时，金康县的助理突然现身，3两下就解决了汽修工，并将宋法官制住，强迫他跪在金康县面前。金康县从助理手中接过手枪，对准了宋法官。为了保命，宋法官急忙交代了金相赫已被捕的消息，并透露清江手中掌握着金相赫犯罪的证据。助理听后立刻去外面核实情况。没过多久，金康县就得到了金相赫被捕的确切消息。宋法官这时说自己可以判他无罪，如果杀了他，他将失去最后一个儿子。无处发泄的金会长对着空气开了数枪，并没有打算放过他。
金会长将手枪递了过去，让他亲自解决掉身后的维修工，这样才能掐住宋法官的把柄。而男人看着手里的手枪，可能他早忘了自己是一名德高望重的法官了。为了儿子，他已经没有了回头路，现在只能一错到底，牺牲自己又何妨呢？宋法官为了替儿子掩盖罪行，不惜当着金会长的面开枪杀人，彻底沦为为他卖命的奴隶。为了帮金会长的大儿子向和脱罪，宋法官第一时间找到关系不错的张刑警，让他带自己见了一面香鹤。看到要为这种人渣洗脱罪行，宋法官的内心感到无比煎熬。他回到家正借酒消愁，儿子突然回了家。宋法官欲言又止，想要倾诉心中的委屈，但不忍儿子的脸上平添烦恼。此时张刑警打来电话，说已经做完嫌疑人审问调查，他正打算回局里将此案件移交给检方审理。宋法官好奇是哪位检察官负责，张刑警透露会先交给语言地检的江素英检察官，他正是5年前揭发检方贪污并将金会长送进监狱的人，所以绝不是能动用权力和人脉就能控制的检察官。他准备由江检察官起诉，再由宋法官执行审判，只有这样香鹤才能受到法律的制裁。宋法官问他是否有取得嫌疑人的陈述，张刑警表示还没有。香鹤一直守口如瓶，好在他手中不仅有一段向鹤杀人的视频，还有一位目击证人，虽然还未找到他犯案时用的枪支，但这2项足以让香鹤吃不了兜着走。宋法官得知警方进城后，立刻找到金会长如实告知，目前情况并不乐观，他们必须抢先一步找到案发现场的枪支。金会长立刻来到女帮主的地盘，开口就要找一个叫曹斌的男人，此人正是卖枪给香鹤的主谋，也是女帮主的一名小弟。女帮主却不太愿意配合。金会长提到在自己小儿子死时，女帮主帮忙隐瞒真相，只凭这一点，这里的人都该死完。金会长放完狠话后便起身离开。与此同时，一个男人突然来到警局报案，称前几天亲眼看到有人在偷渡的码头开枪。张刑警想让他指认向鹤，男人的回答却模棱两可，表示那晚天色太暗，凶手看起来并不像向鹤。张刑警却怀疑他是别人派来的。为了尽快将向鹤绳之以法，张刑警派人四处抓拿卖枪的商贩，最后查到了那个叫曹斌的男人。然而刚找到他的藏身之处，就看到他吊死在了自家后院的树上。张刑警清楚是金会长的杰作，他心中顿时升起一股怒火，随后找到宋法官，说自己明天就会去找江素英检察官，将向鹤犯下的案子移交给检方，得想尽办法让香鹤被判无期徒刑。醉酒后，张刑警袒露心声，自己之所以这么尊敬宋法官，就是因为他受到语言压迫，也绝不会动摇。这番话让宋法官惭愧不已。离开时，他将张刑警送上车，却注意到司机的眼神有些不对。他本想打电话过去提醒，但张刑警的手机关了机。这边金会长来到小儿子的灵堂，内心充满了自责与不安。虽然他这些年并不待见大儿子，不仅因为他跟后妈的关系水火不容，还因为他的性格太像自己的黑帮父亲，做起事来手段极其残忍。但基于目前就他这么一个儿子，金会长不得不放下仇恨，让撞死小儿子的宋法官给大儿子脱罪，同时联系不上张刑警的宋法官，找人撬开了他的房间，看到里面一片狼藉，他立刻意识到金会长出了手，随后不顾形象，在半路拦住金会长的车，并情绪失控地敲打着车窗玻璃，质问张警官他做错了什么，他只是尽自己的本分而已啊。金会长走下汽车，狠狠地警告他，以后见面务必先跟自己约好时间。宋法官因为举止冒失，被绑到一间废弃仓库，并遭受了一顿毒打。宋法官无计可施，只好偷偷找到议员，将近期发生的事坦诚告知。他清楚，即便最后自己帮香鹤脱罪，金会长也不会轻饶他，因此他不得不给自己找条退路。很快议员找到女帮主，说他们现在是一条绳上的蚂蚱，如果不想彻底被金会长拿捏，目前只有一个办法，那就是帮助宋法官进入青瓦台。由于张刑警下落不明，香鹤的案子被其他人接管，当然送给江检察官的资料也是缺东少西。江检察官只好亲自来到警局，表示少了调查过程中发生案件的资料。可警局的人想要敷衍了事，江检察官只好亲自去会金会长，没想到刚到门口就被拦了下来。而金会长正在屋内用餐，看到女儿最近在刻意减肥，便好奇她是不是交了男朋友。小恩顿时眼神闪躲，然而看到丈夫露出了久违的笑容，金夫人瞬间脸色大变，因为她这么快就忘记了小儿子死。看着妻子离开的背影，金会长感到莫名心痛。饭后他约见了江检察官，对方开口就火药味十足，看到对方依旧猖狂，江检察官不悦地从里面出来。而等上车后，他又接到了女帮主的求见，对方说自己能提供有用的信息，而女帮主口中的有用信息是安排一名手下去警局揭发卷毛的母亲和女儿被火烧死，是有人故意为之，让警方依照线索找到2位嫌疑人，并从他们口中供出了金夫人。江检察官立刻带着拘票，以教唆杀人及纵火的罪名当场逮捕了金夫人。同时金会长也收到一沓照片，发现宋法官正背着自己在搞什么小动作，于是气急败坏地找到他，将这些照片甩在他的面前，并质问他跟郑议员和女帮主
以及将检察官是什么关系，正在谋划着什么。然而还未等听到答案，金会长就接到了妻子出事的通知。他顿时凶狠地盯着宋法官。金康宪勃然大怒，命令宋法官起身，并给了他一拳，并警告他无论在做什么，自己都知晓。虽然金康宪早已动了杀宋法官的念头，但为了救儿子，他不得不依赖宋法官。通过办公室的窗户，宋法官看到了对面楼上金康宪派来监视他的人。为了摆脱金康宪的控制，他决定联系郑议员，迈向青瓦台。不久后，法院的下属汇报了金康宪夫人的羁押情况。虽然江素英成功逮捕，但因证据不足，无法长期关押。宋法官果断决定延长羁押时间，以拖延金康宪的行动。这一消息迅速传到了金康宪耳中。蒲秘书在健身房找到宋法官，直接将他按在墙上。宋法官早有准备，巧妙地解释延长羁押是为了金康宪的利益。蒲秘书虽有所怀疑，但没有进一步动作，只是命令他第二天去见金康宪。宋法官来健身房另有深意，他打算利用这里的地理环境摆脱金康宪的眼线。他先是换了一身灰色衣服，故意让眼线看到，随后又换回正装，出现在眼线面前。第二天，宋法官在海边见到了金康宪。金康宪掏出手枪朝他身旁开了一枪，警告他不要耍花招，否则后果让他万劫不复。调整好情绪的宋法官回到了法院，并让下属释放了金康宪妻子之后，他再次返回健身房，换上了一身灰色衣物。因为昨日眼线看到过这身衣服，所以并没有动作。然而当宋法官抵达与郑议员约定的地点时，发现曹美妍已经在场。曹美妍为了帮助郑议员，已成为金康宪的眼中钉。他这次来只是想探明宋法官的计划。与此同时，郑议员正赶往见面地点。尽管宋法官成功摆脱了金康宪的监视，但却忽视了郑议员的眼线。郑议员刚进入房间，眼线就拍下了门口的3双鞋。郑议员说出了宋法官进军青瓦台的状况，只要宋法官定罪金相鹤，他就能以对抗腐败势力的姿态成为政务首席。届时连强大的金康宪也无可奈何。就在他们说话期间，眼线已经将此事告知给了蒲秘书。蒲秘书立即派人检查宋法官是否还在健身房，自己则赶到眼线提供的位置。宋法官刚离开房间，就看到了朴秘书。当蒲秘书进入郑议员的房间时，宋法官已从后门逃脱。他迅速返回健身房，险些与眼线撞上，但他反应迅速，趁其不备溜进健身房，换了衣服，面无表情地从眼线身边走过。宋法官以为自己已成功摆脱追踪，但回到家后，发现金康宪已经在等他。金康宪本想说些什么，但看到浩英回来后，便准备离开。在离开前，他拿出手机对比了宋法官的鞋子，确认与照片中的一致。当晚曹美妍所在的富豆帮遭到突袭，几乎覆灭，而郑议员也遭到了蒲秘书的毒打。至于宋法官，金康宪则祭出了绝招，他叫人把修理工的尸体抛在了海边，并让警方发现上了新闻。同时宋法官也收到了自己杀死修理工的全过程视频。金康宪的意图非常明确，只要视频曝光，宋法官就会彻底坠入深渊。